胖虎，啥时候你也喜欢这个地方了？看小猫上，你也上。胖虎，这能撑动你吗？去哪儿？不打扰它的安静的，你看，见过这种猫没？小七，快来，上，把大胖子撵走。对，跳。对，上呀，再上呀，上不去了。你看胖虎得意的，胖虎，你这真得意了。小七，这喵喵，上呀，你爸爸撵走，快来。胖虎悠闲的。胖虎啊，照照你呗。哎呀，你看一照他就躲，一照他就是躲，还故意往上看，就拍你。哎，我天哪，这张大饼脸，又胖了最近。小七来这儿，啊，这一下就能上来了。哎呀，被你爸爸抢走了，被爸爸抢走了，哈哈哈，掉下去了。胖虎真厉害，胖虎，再来一次，这次不算，松开。再来一次啊，小七快来。又被你爸爸抓住了，再上一点，哎，不行，有点高，那就跟你爸爸玩了，跟你爸爸，都是我的，哎，嗨，胖虎，来呀，来，不服来斗，哎呀，终于睁大眼睛了，大宝你也来啦，刚睡醒。对，上，快来，这让你小橘子哥哥早就抢走了。哎，爸爸玩高难度了。胖虎啊，你看看外面，对面是一片花海呀，桃花全开了。胖虎，你在这个位置还挺好呢。看看来回的车，然后再看欣赏花，这是看啥呢？看多仔细，像猫爷爷一样。才3岁多就像猫爷爷了，要长到20岁可咋整？干嘛呀？要下去啦？切，溜我帅了，我还不理你呢，拜拜。